在上期节目当中，我谈到了龙的传人，那么这期节目我就用最简单的语言来具体说说龙这个东西。我先来给你们看看有哪些龙。其实所谓的龙不过就是大号的蛇，龙只不过是装逼一点的说法而已。我把龙大致分成4大类，第一类是人头龙，比如玛雅神话里的库库坎，古埃及神话里的 Serapis 和 Isis， 还有印度神话里的 Naga 和 Nagi， 再比如说你们知道的伏羲和女娲，这个伏羲女娲图是在东突厥斯坦出土的。第二类是多头龙，比如说苏美尔神话里的7头龙，还有希腊神话当中的9头龙。这张图上面只画了7个头啊，估计作者数学不是很好。还有日本神话里传说级的龙神八岐大蛇，看过火影忍者、玩过拳皇无双大蛇的观众应该都很熟悉了。而且很有意思的是这3条多头龙清一色都是被神给斩杀的。苏美尔神话里的7头龙是被战神尼努塔斩杀的，希腊神话里的9头龙是被半神希拉克利斯斩杀的，还有八岐大蛇是喝酒喝昏过去以后被天照大神的弟弟须佐之男斩杀的。然后第3种是长翅膀的龙，比如说欧洲的那种会喷火的龙。然后阿尔泰萨满当中也有这种龙，像蒙古国出土过这种龙的文物。再比如说俄罗斯的达达龙 Siland 也是这种龙。在中国这边这种龙叫做应龙。第4种就是赤膊龙，就是没有翅膀光溜溜的，就是你们最熟悉的那种龙。这个是古埃及神话当中的混沌之王 Apophis， 这是宇宙的始祖 Ouroboros， 这是古巴比伦神话当中的众神之母 Tiamat， 还有这是波斯龙。这张图是萨珊王朝的巴赫拉姆武士屠龙。还有就是阿尔泰龙，也就是北亚萨满神话当中的龙。在萨满神话当中，这种龙代表腾格里，也就是长生天的意志，是力量和权力的象征。传说这种龙住在现在蒙古国西部的阿尔泰山一带。那除了欧亚非3大洲以外，美洲和澳洲也有古老的龙神话。这是美洲印第安神话当中掌管雨水和雷电的角龙。还有这是澳大利亚土著龙因嘎纳，它的头上有2只角。这种龙在澳洲土著神话当中可能已经存在了上万年了。传说当部落里有人犯罪的时候，这条龙就会降下雨水和风暴。世界上各种各样的龙有上百种啊，我上面只是说了一小部分。我说这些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不管是哪一种龙，都不是中国这块地方独有的东西，也不是原创的东西。很显然，龙或者大蛇是全人类的一个共同记忆，我们没有必要非要去研究谁抄袭了谁。但如果说你一定要计较谁抄袭了谁，那么我告诉你，现在中国境内发现的最古老的3个龙文化的遗址，第一个是大约8000年前的兴隆洼龙，第2个是大约7000年前的赵宝沟龙，还有第3个是大约6000年前的红山龙。这3个龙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它们清一色都是在内蒙古赤峰一带出土的，它们都是属于长城以外的游牧体系，懂了吧？这和我以前黄帝的那期节目说的东西是相对应的。很多你以为是中国本土原创的东西，其实都是舶来品。再比如说12生肖，大多数人都以为这个东西是中国这个地方的原创，但事实上，古巴比伦、埃及、希腊、波斯、蒙古都有传统的12生肖。清代史学家赵翼考证过，中国的12生肖就是从北方邻国传入中国的。我们回到主题啊，在现在中国这块地方，龙的地位有2大阶段，这2大阶段的分界线就是大元蒙古国。在大元蒙古国之前，龙虽然偶尔也和帝王扯上关系，比如秦始皇挂掉以后，有人就叫他祖龙，虽然秦始皇本人从来都没有这样自称过。在道教里面有3教，龙教、虎教、鹿教，说穿了龙就是交通工具，给神仙拉车的。而佛教里面观音可以踩龙，龙依然只能乖乖被踩在脚下当免费交通工具。就连罗汉都能把龙王按在地上暴打，降龙罗汉的称号就是这么来的。所以总体来说，龙地位比较低，也从来都不是帝王的专属品。以前有12章文，帝王的象征是日月星辰，而龙是给臣子用的，地位还排在山的后面。龙真正成为帝王的专属象征是从忽必烈开始的，
当年忽必烈征服中国以后下了禁令，民间不许买卖带有龙纹的布料。然后到了1310年代，大元蒙古国的第4代统治者 Ayub Babad 再次下禁令，连官员都不许用龙纹了。从此以后，龙就被皇室给垄断了。那么当时蒙古官方是怎么定义龙的？那就是看手指，5根手指的是龙，是皇室专属的；4根手指的就不是龙了，而是蟒，官员和民间都可以用。所以按照这个标准来看的话，我们小时候看的其实根本不是七龙珠，而是七蟒珠，因为你仔细看，神龙只有4根手指。这是14世纪波斯史籍里面的蒙古宫廷，你里面到处可以看到龙，帝王的椅子上，还有皇族官员的衣服上，连花瓶上都有龙。那为什么蒙古奴隶主要垄断龙的使用权？我前面就说过了，因为在阿尔泰萨满神话当中，龙是力量和权力的象征，它代表腾格里的意志。那么谁代表腾格里的意志？当然是奴隶主了，怎么能让你下面的奴隶们随便用？所以从此以后，这个规矩就定下来了，一直延续到大清国灭亡。在大清国，只有皇帝、皇子、亲王、郡王才能用5个手指的图案。都说龙是中国人的图腾，什么是图腾？图腾是原始人把某种动物或者非生物当作自己的祖先或者保护神，它是一种神圣的可以倾诉灵魂的对象。而现在所谓的龙的传人里的那条龙，明显就是指古代代表皇权的那条龙。这条龙是奴隶主的代名词，它是权力、压迫、奴役、恐怖的代名词，它手握所有奴隶的生杀大权。奴隶主生气了，那叫龙威，是伴随着闪电和暴风雨。这时候奴隶们只能下跪表示顺从，祈求被龙饶恕。奴隶主告诉奴隶们，我就是龙的化身，我就是龙的传人，是受上天的委托来奴役你们的。龙是连上层贵族都不能轻易染指的东西，就更不要说底层的奴隶了，还什么龙的传人啊，搞笑吧？假如你穿越回过去，你要是敢跑出去说自己是龙的传人，那就不单单是你也配姓赵的问题了，运气好点的砍头，情节严重点的诛你9族。所以说到这里，中国人是不是龙的传人这个问题也就彻底的终结掉了。如果你还觉得你是龙的传人，那么麻烦你告诉我，你到底是哪条龙的传人？如果是佛教、道教里的哪条龙，那你就是交通工具的传人， Uber 的传人，滴滴的传人。如果是代表帝王的那条龙啊，那你根本不是什么龙的传人，而是龙的奴隶。就算真的有龙的传人，那也是习近平而不是你。那么为什么现在绝大多数的人都以为自己是龙的传人呢？那是因为1980年代的一首歌《龙的传人》，就是那首巨龙巨龙你擦亮眼，永永远远地下了眼。当时台湾人侯德健写这首歌是在1978年，当时的背景是美国和台湾断交了，和中国建交。台湾人侯德健一看啊，我们被美国爸爸抛弃了，于是他就哭着写出了这首《龙的传人》。结果这首歌在台湾没有红多久，反而被中共给相中了。中共一看，我靠，这首歌简直是洗脑神曲啊，用来统战奴隶，效果一级棒。于是这首歌就在中国火起来了。当时侯德健自己都傻了眼。后来中共还让侯德健本人去 CCTV 唱，多年以后，中共又让王力宏去 CCTV 唱。从此以后，大批大批的奴隶们就被洗了脑，都以为自己是龙的传人了。所以说穿了，中国人几十年前突然变成了龙的传人，还是拜蒙古和美国所赐。要不是当年蒙古奴隶主的炒作，要不是当年美国抛弃台湾，现在中国人也成不了龙的传人。我们单纯从音乐的角度来看，我觉得这首歌也确实是蛮好听的啊，黑眼睛黑头发黄屁股，永永远远是龙的传人啊，旋律不错的。因为侯德健、张明敏那个版本比较久远，我也是前几年才知道的。我小时候听过的是王力宏的版本，搞得我还一直以为王力宏是原唱。从政治和利益的角度来看，像《龙的传人》《我的中国心》这几首歌也是非常成功的。歌手利用他们得到了名利，中共也利用他们成功的给奴隶们洗了脑。我一直在说，高层奴役底层，奴隶主给奴隶们洗脑是一种正常合理的现象。就看你愿意当个明白的奴隶，还是愿意当个蠢奴隶，这完全是你的自由。如果你愿意当蠢奴隶，那么下次你听到龙的传人的时候，请你继续热血沸腾。如果你想当个明白的奴隶，那么下次别人说你是龙的传人的时候，你可以回答说你才是龙的传人，你们全家都是龙的传人。